波音说，让737 MAX 安全的复飞是他当前的首要目标。不过他很清楚这件事不能操之过急，波音会确保737 MAX 修正调整的过程按部就班、扎实到位，以确保能取得主管当局、消费者以及飞行大众的信任。737 MAX 停飞已经让波音损失大约90亿美元，停产势必重创波音财务。星期一股市盘中停产还只是谣传阶段，波音股价就开始暴跌。737 MAX 目前有400架库存，波音说这些已经出厂的飞机会按原定计划交机。中网记者夏明珠在台北报道。来关心最新的地震消息，在今天早上7:41，地牛翻身，花莲县秀林乡发生规模4.0地震，地震深度17.9公里，花莲的震度是5级，至于台中的震度2级，宜兰县呢也是2级。今天天气跟昨天类似，水汽呢相当的少，各地维持晴到多云的稳定天气。各地清晨低温16到20度，但是白天会相当的温暖，西半部高温可以来到29度左右，东半部27度，大家要留意日夜的温差变化。目前西半部的空气品质呈现橘色提醒，对敏感族群不健康。放眼全球趋势，掌握时事脉动，解读您关心的新闻话题。早安，我是蓝轩。每一天的开始就从蓝轩时间。好，早安，回到第二个小时的蓝轩时间，蓝轩看世界，也跟收看直播的朋友呢说声早安。 OK， 好，今天天气呢依旧的还不错啊，算是呢在明天东北季风增强之前呢难得的好天气了啊，所以呢可以稍微的把握一下，算是呢在初冬的时候艳阳天。好，那在今天的天气里头啊，大概来说就是一样的啊，这个是蛮舒适的，晴到多云，然后呢早晚的温差比较大一点，那大概会有零星的短暂阵雨的地方呢是出现在北部跟东北部啊，会有一些局部的短暂雨，东部跟东南部地区呢也会有零星的短暂阵雨，其他地方的话呢都是还蛮好的一个天气状况。但是同样的啊，就是因为天气状况还蛮好的，风速也比较低啊，所以呢相关的空污就非常的容易沉降啊，扩散条件呢蛮不好的啊，尤其是这边特别提到的是在夜间跟清晨污染的状况哦，会特别的明显的累积啊，那所以呢这个污染浓度是偏高的哦，所以如果说你有习惯早起哦，或是说不管是工作啦运动啦，或是说晚上哦出去，有些人是喜欢晚上出去运动，像我昨天还特别去大安森林公园走了一下，哇，现在看到呢这个夜间的污染浓度比较高啊，好，所以呢这个部分的话要稍微的注意一下啊，可能一些生活作息要稍微的改变一下，特别注意这个空污。好，那再来就是中午过后呢受到这南部地区受到光化作用的影响，臭氧浓度呢也是容易升高的，好，所以呢就是在时段上面啊，这个几个比较容易呢污染呢累积的情形，一个是午后，一个是清晨，一个是入夜。那再来的话，就地区来说的话呢，今天一样，这个从北到南都是，北部、中部、云嘉南、高屏地区的跟金门，通通都是橘色提醒。那中南部呢，在夜间跟清晨的时候，短时间可能是红色警戒。那现在看到呢，这个环保署的监测系统里面看起来确实是北从这个
观音啦，这个大园这个地方一路往下，就是大概最后竹苗好一点否则桃园，然后中部一直到高屏地区，通通都是呢红色警，红色提醒。好，所以呢今天空气品质呢依旧蛮不好的这个、部分呢再次的提醒大家。好，那这个一个是今天今天呢。天气算晴朗但是空气品质不好。但明天呢？明天的话呢，反过来那这个空气品质可能因为风速稍微大一点看看会不会未来还会好一点。但重点在于说呢，天气也会出现蛮大的变化。在明天的话呢，下半天开始东北季风会增强，这样的一个状况呢会持续到礼拜四、礼拜五那而且呢，北部、东北部呢会转为比较明显的阴沉，然后偶雨。的这样的一个天气状况，温度呢也会下滑，大概会掉个差不多十度左右吧好，但是呢比较不一样的是这个我还记得昨天特别讲到的是气象局预报说它可能最冷的时候呢会在礼拜五、礼拜六的清晨但是目前看起来似乎呢这个影响的时间缩短了一点点就是说那个东北季风是影响到礼拜四跟礼拜五，到了礼拜六、礼拜天呢这个东北季风会再次的减弱，而且呢会慢慢的回温，一直到呢再下个礼拜的礼拜一跟礼拜二。好，所以呢这个听起来就从明天开始的东北季风增强，影响的时间稍微缩短了一点点。那在这个周末这个就未来的这个周末，很可能还可以稍微的是一个比较晴朗的天气，但是没有像前两天这么的艳阳高照但是算是舒适的这样的一个晴朗的天气呢，一直维持到下个礼拜一二。好，所以呢这个部分呢是在未来我们可以看到的一些起伏，那这些起伏过程当中呢都会容易感冒天气变化，所以要特别的注意这个。多加件衣服，穿脱之间稍微的留意一点。OK， 好，那么来就看每一个地方详细的温度，还有降雨几率。OK， 我们看到呢，在今天西半部地区呢，降雨几率通通都是零那温度分别是呢，在北部地区16到29度，中部17到29度，南部是17到30度，哇，30度的高温。好，所以呢，在东半部地区呢，除了花东是10%的降雨几率之外，都是降雨几率零。那宜兰的温度是18到27，花东是19到27，外岛是15到26度。OK， 好，所以呢，这些是跟天气这个相关的讯息提供给大家。好，那一定要特别注意这个现在感冒的朋友特别的多，所以呢这个天气变化也蛮大的除了我们刚刚讲到的明天开始变凉，那稍微的稳定一点之后再来的波动呢就会到元旦了就新年了所以呢很快的又是一个岁末年终的日子了。好，那 OK， 看完这个天气一样接下来看的就是欧美股市在昨天的表现。好，昨天欧美股市呢都是上扬的跟这个中美贸易的这个谈成协议这个气氛是有关系的。我们先从美国开始看起。在美国呢，道琼工业指数上涨了100.51点，收在28,235.89点，涨幅是0.36%。纳斯达克指数上涨79.35点，收在8,814.23点，涨幅是0.91%。S&P 500呢上涨了0.71%，另外费城半导体涨了0.96%。好，这是美国股市。那欧洲股市呢，三大指数也都是上扬。法国呢上涨了1.23%，德国呢上涨0.92%，英国金融时报指数呢上涨的幅度呢更大2.25%显然的是有受到英国的大选过后一个稳定局势的带动。好，那 OK。回过头来先看这个在美国股市部分确实跟这个中美贸易有关，那尤其是这个推升就等于中美贸易达成协议第一阶段的协议推升了整个的美国股市，所以呢美国总统川普呢在推文当中这个特别开心他写说美股再创新高，他说我永远不会厌倦告诉你们这些好消息，我们呢永远不会厌倦胜利所以他非常的开心觉得非常的骄傲是觉得是他带动了这个相关的股市的上扬，英文的中美贸易呢谈成了，而且他在这个贸易过程当中谈判显然他对这个自己的技巧是很
这个有信心的啦啊。那接下来的话呢，他们就要进行第二阶段的相关谈判。那所以我们昨天也谈到了啊，这个预留下来的2500亿这样的一个关税啊，并没有被减，就是并没有啊这个取消啊。所以呢，这个部分其实呢，在一些比较专业的报纸当中是 focus 在这个地方的，就是说其实啊，包括呢中国同意呢要在分未来两年啊，这个要卖这个2000亿美金的农产品啊给这个。对，需要出口到这个中国大陆去，要买这个美国的农产品。那反过来说的话呢，美国取消这个中国的关税，但这个取消的幅度没有想象中来的大包括了说除了这个12月15号的取消之外，之前的话呢就一部分取消了就对半，那另外一部分呢2500亿呢通通都还是维持原状，等着第二阶段的谈判才开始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呢等于是埋下了一些呢不确定性所以我看到包括呢这个华尔街日报也分析了这样的一个不确定性对于接下来的中美贸易其实还是有一些变数跟影响优的，但不论如何这个至少呢现在看起来是达成协议的所以呢这个川普呢不断的这个吹捧这个相关的成就，那包括了这个白宫的经济顾问库德洛他也说相信美国对中国的出口呢将会加倍的成长，翻一倍翻这么多。好，所以呢这些部分呢是有关于呢美中贸易持续的相关气氛的一些带动。那但是呢在市场上面当然也就是有这个关注在我刚刚特别讲到的接下来的关税是不是可以逐渐的真的是慢慢的往下降甚至取消，这个对于中美之间的企业来说是很重要的因为他们的成本也因此呢可以呢真的是往下。好，那这个部分就要等待第二个阶段的相关的谈判来开始了。那什么时候开始，这个内容会如何，会不会顺利那这个部分当然就要看接下来的一些后续的发展了。那但是呢在目前为止这个详细的有关于呢第一阶段的协议的内容目前看起来的这个就美国的谈判代表贸易代表之一赖海泽他特别提到说外界都误会了说以为只有呢这个中国要去采买美国的农产品，他说其实不只是这个，他们还处理了呢部分的智慧财产权的争议，然后呢有非常强劲的执行的规定，另外还说处理了跟金融服务跟货币争议有关的部分只是说有一部分还要持续的放到第二个阶段。好，所以呢总之这个部分是有关于呢第一阶段协议的内容还有接下来的协议，但是在短时间之内确实推升了欧美的股市这个部分呢是在今天股市里面蛮明显的一个因素。那再来的话呢就欧洲来说当然跟英国的大选有关，那我们休息会儿再回来继续谈。
好，回到蓝轩时间啊，那所以我们刚刚讲到的是呢，这个中美贸易谈成的第一阶段啊，那当然大家有在质疑一些相关的细节，并没有公布啊，那但是包括他们的贸易代表赖海泽特别补充了一些相关的内容，而且也特别强调说呢，这样子的一个协议啊，虽然还没有正式的签署啊，会在一月份才有部长级的代表来进行签署，但是他保证说这个内容呢已经一切搞定啊，意思就是说不会再生变的意思啊。好，那所以因为呢市场当中也等待非常久啊，过程里面也反来覆去啊，所以我想大家虽然啊市场里面呢目前啊这个这一两天的反弹蛮明显的，但是呢心里面还是有一些担忧啊，担心会不会再有什么样的变化产生，我想这是为什么啊，这个包括川普包括他们的一些美方的这些官员呢都再三的保证。好，那至于在欧洲部分的话呢，我们刚刚讲到的除了中美贸易当然接下来的话就是有关于英国大选之后的稳定气氛。好，那不只是目前看起来因为这个至少在政治局势上面呢这个 Johnson 他的所属的保守党获得了非常大的胜利所以呢整个的政局会来的稳定。那除了这个稳定之外他在昨天很快的包括自己也好包括他所属的这些内阁团队也好也开始端出了一些振兴经济的一些方案还有一些改革的措施。好，那所以呢这个部分包括了像是一些说这个经济跟金融啦还有一些基础建设的这些振兴包括了像是北部地区，因为他当初在这个参选这段时间的时候他提出来的政见就是包括了一些像是这个北部他们等于是英格兰的北部有一些经济的引擎，就是希望呢盖一些基础建设像是什么高速铁路啦等等这些部分带动这个相关的内需，那还包括了一些边境控管啦全民医疗啦等等，这都是呢在谈到的时候他提出来的政见，那目前看起来呢似乎就要开始启动了。好，所以呢这个部分呢也是整个的在热观的气氛底下带动的英国股市看起来呢跟整个的欧洲股市比起来呢可能涨幅来得更大这个是英国目前的状况。不过这个接下来对于 Johnson 来说他脱欧的行动也必须要一步一步的落实了，因为他承诺的是在一月底一月三十一号呢完完全全就是脱欧那所以呢这个相关的一些行政也好立法也好等等的一些措施是不是可以跟得上，现在必须要算是快马加鞭的来通过，也包括呢要跟欧盟之间的相关谈判。好，那所以呢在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我们刚好也看到现在就是美国方面也说他们要派出贸易代表要在下个月前往英国跟英国呢商谈这个贸易协定因为当这个英国脱离欧洲以后就不是说欧洲跟其他国家来谈了，英国就变得他必须要跟欧盟的每一个国家再谈贸易协定，也跟世界其他的国家谈贸易协定，包括了美国。好，所以呢这个对于英国来说的话呢，我认为应该是一个比较好的消息，至少可以看得到呢当他如果跟欧盟断了关系之后他怎么样子维系跟欧盟之间的持续性的关系，这是一个重点。那再来就是跟其他国家，尤其是其他的重大国家包括像是美国包括像是英国中国等等我想这个部分是要他得要去证明他有进度，而且呢是有能力去处理的，而且会比这个在待在欧盟里面来得更好的。那这个部分呢是来自于英国这个相关的消息。好，那接下来呢看油价油价呢在昨天上扬，那这个上扬的原因除了我们刚刚讲到的美中贸易还有呢这个英国大选之外，还包括了中国大陆昨天呢公布了一些相关的经济数字蛮强劲的。好，那所以呢在纽约部分的原油价格呢是上涨了 0.27%， 收在每一桶 60.23 块钱美金，伦敦布兰特原油上涨 0.21%， 收在每一桶 65.36 块钱美金。我们刚刚讲到呢这个中国大陆所公布的数字这是他们的统计局公布的是他们11月份的中国的工业生产的数字好，那这个工业生产的数字目前看起来是比去年的同期这个增加了 6.2%， 也比今年的10月份增加了 4.7%。 好，所以呢看起来呢表现是还不错，而且比预期啦，重点是还比预期来得更快一点，因为在这个之前相关的中国大陆的经济数字尤其是 GDP 蛮不好的嘛什么保六啊保五啊等等都说出来了。好，那所以呢这个部分显然在昨天这个相关消息呢让大家稍微的振奋了一下。不过
就是一两个月的这个相关的数字，当然不能够说明一切啦哦。那尤其在今天我们看到呢，这个包括纽约时报也好，包括华尔街日报也好，都不约而同的报道了有关于这段时间以来中国的信贷市场啊，过去都还算很安全，但最近呢不断的传出一些违约的消息，债务违约的消息，而且都是大公司啊，像先前呢这个什么。这个北大方正啦，像现在最新的一个呢是天津物产集团，好，所以呢它代表了什么样的讯息？马上回来。好，回到蓝轩时间啊，那我所以我们刚刚讲到的是关于中国大陆了哦。那这个先前它的 GDP 呢，看起来的一些预测啊，并不是很好，在明年大概就是保六哦，这个经济会放缓。那所以他们也加大了蛮多的一些支持的力道哦。那所以看到呢，在11月份啊，相关的一些工业生产跟消费刺激等等的数字还不错啊。但是呢，就整个的一些债务违约的部分的话，过去呢都比较是发生在一些民营的企业啊。那但是现在也开始呢，这个背后有一些国营的力量支撑的这些
大的这些企业呢，也开始出现了一些陆陆续续的一些债务违约，包括我们刚刚讲到北大方正也好了，这个最新的说是这个天津物产，说是中国大陆20年来第一个让美元债券持有者蒙受损失的国有企业，所以意思就是以前呢，只要里面有国有企业的股份，不管是成本比例多高只要有，大家就觉得说哦，那一定不会倒啊，这个只要你投资它，一定会赚钱，至少它绝对不会让你出现一些违约的事情，那只要有一些状况发生的话呢，政府也会尽可能的去筹资啦，去纾困啦，去支撑啦。但是现在呢，这个中国大陆官方显然他们的态度有点转变了，很微妙他似乎也开始有点放手在去允许更多的公司包括了一些有国营色彩的公司呢，在债务上面违约。那当然这个反映出来的也包括就是说整个的中国大陆方面他们的一些这些债务部分的问题呢是越来越大可能必须不能够完全由政府用过度的国家资源去支撑来企图解决这个问题，而应该让这些企业自己去面对好，那这根据呢，我们看到这个是华尔街日报的统计分析他报道是讲说是渣打银行的统计说在2019年就今年的1月到11月期间中国大陆呢民营企业的债务违约率大概是4%，看起来觉得这数字还好，对不对？但比起前面这个2019年的时候，只有2017年的时候就0.8%就会知道说呢，其实它已经就是已经增长倍数翻身蛮多的，而且呢中国大陆的官方放手也放得蛮明显的好，那所以呢这个部分呢还包括了像是不只是在违约，同时就反映出来的是民营企业的一些亏损状况通常就是亏损，所以才没有办法去做一些指引嘛那所以呢譬如说像在今年的过去这个11个月里面接近有18%的民营企业在10月份的时候都是陷入亏损的状态这个比例呢大概是2002年以来最高的状况。好，那所以呢这个部分呢种种了这个相关的数字都显现出来民营是这样的一个状况，当然已经很明显很严重了都受到整个经济下行的压力，但是现在连国营企业似乎都开始出现了一些债务违约的状况。好，所以呢这个部分是目前他们特别关注到的就是说如果在市场的上面一些资金上面认为说过去这份都很安全但是现在呢这个安全的部位呢也开始出现了一些变化所以呢这是在观察这个中国经济当中呢必须要去注意的一些相关的部分。好，所以呢这些呢是跟国际的财经有关的相关消息。好，那除了这国际的财经相关消息之外的话呢，还有一些其他的国家国际新闻比较重要的了我们先顺着讲下来的话，继续讲一下中国大陆。好，中国大陆呢，今天看起来有两个事情蛮重要的一个事情是话题性的，就是又出现了这个外国的跟球星有关的那先前是 NBA 那很严重这个就是讲了一些这个挺香港的话哇，然后呢整个 NBA 的一些比赛呢就在中国大陆呢本来约都签了那就停止传播。那现在又出现一个是足球明星这个足球明星呢是英超这个英国方面英超阿森纳队那他们呢中间有位球星叫做苏梅特厄齐尔，就是他们的翻译了那因为他谈到了有关于呢新疆的话题所以这次不是香港是新疆，他特别提到说呢在新疆就是所谓的这个在教育营他认为呢这个部分确实显然有一些违反人权的部分，所以他认为呢穆斯林国家呢应该要站出来那针对，因为他这个讲到的是跟穆斯林这个回教徒里面有一部分的穆斯林，那穆斯林呢因为这一位球星他的祖籍是土耳其土耳其的蛮多的穆斯林尤其对他们来说他们叫东突厥啦所以他们总而言之他对这方面呢有相当程度的可能是他这个出身背景的关系有相当程度的理解跟同情所以他认为呢穆斯林国家应该站出来针对呢新疆问题呢表达意见那这个先前当然也包括了中国跟印尼之间因为印尼是全世界最大的一个回教国家之一，那他们也有部分对于中国的新疆问题有表达意见所以中印之间还发生了若干的一些比较紧张的这个外交的一些
互动。好，那所以呢，这个球星呢，272发表了这个言论之后，央视立即取消了直播他所属的球队，在今天吧，在礼拜天啊，就是在前两天，要对阵这个曼城队的比赛啊，立即取消。好，那所以呢，这个部分显示出来啊，这个中国大陆在相关的新疆问题，在这个香港问题，其实态度呢都是非常的坚定的啊。那甚至呢，在像是刚刚落幕的西班牙的这个气候峰会上面，欧盟的外长曾经跟王毅特别提到了有关于人权问题这个那但是当场这个王毅还特别跟他说，他反对外国势力呢干涉内政他认为呢这个新疆跟香港问题都是属于中国大陆自己内部的问题。好，那这个呢是在看到除了香港之外这个新疆最新的发展又是一个呢跟球赛有关的话题等于受到了政治的一些波澜。那除了新疆事实上呢香港的话题呢现在也是持续因为呢习近平在昨天呢在北京接见了香港的特首林郑月娥。那在整个的他们的特区在他们的区议会选举完了以后，这算是第一次嘛所以大家当然就高度关注这个部分。包括先前传出来会不会选举结束了一些人事的部分呢应该要开始进行相关的惩处奖惩了，比如说过去的这半年到底做得好做得不好甚至有说是不是林郑要下台。好，那这个在过程当中都是林郑月娥转述了，他说呢中央充分肯定他的工作那他说呢这个习近平习大大非常的明了他六个月来承受的压力所以他感受到呢相当受到鼓舞。那这边也特别提到说这个习近平他是公开的在是支持香港，重申三个坚定不移意思就是说呢坚定由这个林郑来带领呢香港的政府依法行政，坚定支持香港的警察严正执法，然后呢也坚定的就是讲到这个香港是属于中国的一部分。
好，回到蓝轩时间啊，所以我们刚刚讲到的是呢，这个习近平啊，这个等于是接见林郑月娥在中南海啊，那这有点像是林郑月娥去述职了啊，这个就是返京述职，像每半年呢就要去报告一次啊，但是呢，当然啊，最近因为香港的问题比较严峻啊，说他已经大概有三次啊，等于是在过去这一年当中有三次，本来应该是两次的啊，现在变三次去述职，但这次当然特别不一样啊，这次呢就是在整个的香港的事件风波哦，半年，而且呢是区议会选举完了以后啊，那尤其是呢有关于人事异动满天飞哦，这样这个传言满天飞的时候呢，他再次见了习近平，而习近平再次肯定他的表现啊，所以我觉得这个最主要的要去分析他，就是第一个他的位置目前看起来非常的稳固啊。不动，我想这是一个讯息。那这个讯息的话呢，就是习近平讲到的三个坚定啊。那我们刚刚讲到说，第三个就是说一国两制啊，就是整个中国大陆贯彻一国两制的方针不变嘛啊。那所以他又力挺香港的警察，所以呢，看起来接下来的话啊，就除非这个林郑能够在一些等于是示威者跟运动者他们所在意的诉求里面呢，能够做到像是独立调查等等啊，可以回应他们，然后松就是说舒缓啊彼此间的关系，否则的话呢这个在习近平北京啊力挺的状况底下的话呢，林郑回来之后啊，整个的港警所采取的强硬态度我想应该不会有太大的变化啊。那所以呢，未来如果说整个民意啊认为并没有得到适当的回应啊之后的话啊，搞不好会不会再发生持续的硬碰硬的状况，我想这也是持续要去观察的地方。那最后一个呢要观察的是啊，讲到所谓的一国两制呢坚定不移有多坚定，这边呢他们特别提到说呢他们见面的地点换了啊，其实对中国大陆来说，你要去观察他的一些动向，很多一些细微的变化啊，是藏在啊这个整个的场景当中的。这边讲到的呢，虽然啊习近平是在中南海呢接见了林郑月娥，但是他就是国务院总理啊这个李克强，他却不是在国务院里面接见他，而改到人民大会堂的香港厅去接见他。那我想这个层级是很明显的是有落差的啊，就代表的是这个一国两制啊这个香港的地位啊这个部分的话。就说你想要凌驾啊，或者说你想要跟这个北京啊有些部分像是终审权等等要有所抗衡，我想这个部分呢北京方面表明的啊这个立场呢是蛮清楚的。那当然另外的话呢，除了林郑月娥在昨天见了习近平，习近平这一两天就在16号吧啊，16号是17 18 18是明天澳门回归20周年啊，这个习近平即将到澳门去。那最近呢大家关注的是有关于呢澳门回归的部分，不管是说要把澳门打造成一个金融中心，还是呢对于澳门的这个百般千般万般肯定啊，我想都是相较于香港部分，这个港澳嘛，香港部分的话呢，等于是北京方面呢是有要刻意的啊，让这个香港有若干的压力，或是说要大外界知道说呢，所谓的一国两制啊，真正的典范应该是澳门。在他们想象中是澳门，又听话啊，又乖巧。那目前看起来呢，也因为听话乖巧啊，所以他们要给他非常多的资源，要去不断的改善他，要让他呢成为呢下一个呢金融中心。但是香港呢，那这个大家就是香港，大家呢如人饮水啊，感受一下整个的气氛了哦。所以大概来说的话呢，这就是有关于呢跟中国大陆内部哦。相关的一些讯息在今天。那另外的话呢是讲到英国脱欧哦，那英国脱欧的话题因为一月底其实时间很近啊，那他必须要去快马加鞭。那这个最新的消息看到的是Johnson 所提出来的脱欧的法案啊，这个相关的协议这个礼拜要提交到呢他们的下议院去进行表决，那希望能够在耶诞节前夕啊表决完成，然后呢可以真正的逐步的来推行。好，那所以呢这个部分是有关于英国脱欧。那再来一个可能更有话题性的是川普的弹劾啦。我们今天在第一个小时的时候呢才跟这个大家聊到呢这个经济学人杂志嘛啊，那确实目前看起来的话呢，众议院应该就是在这个礼拜他们会表决通过。好，但是呢接下来表决通过之后呢，参议院呢，好，那我想那个参议院的部分因为是共和党所掌握的多数哦，所以一般的预料呢应该不会过关。但是很微妙的是在今天呢国际媒体蛮大幅度的报道
表示，在美国呢，有十几二十个呢比较被认为是自由派的媒体呢，几乎是大串联，他们呢都用社论来表达呢他们支持弹劾川普这样的立场哦。那我想这个是蛮特别的啊，因为呢就美国的他们的报业的传统来说，尤其这些非常大的报纸哦，很具有权威度的报纸，他们大概就是在大选的时候会在他们的社论里面表达他们的立场，譬如说他们支持谁，那因为什么什么什么原因啊，他们是很认真的对待自己社论决定要支持谁这件事情，但是在比较重要的一些除了人，选总统之外，重大的事件其实未必，会那么明显的表态，但这一次的话呢，包括纽约时报啦，洛杉矶时报啦，这个，很多，还包括像是，这个USA Today，等等，他们呢都在他们的社论里面呢发表了支持弹劾，川普，因为他们认为他们看够了，他们认为呢目前他们就派了很多人，到这个众议院的听证会的现场，然后呢就听了很多的，这个你来我往，包括呢川普派了他的官员如何去回应，他们都认为呢其实川普的，官员只会去攻击，这个就是描述，这个川普如何的在乌克兰事件当中，违反了一个总统职权的部分，他们并没有拿出一个证据说川普没有，而是他们只是去抹黑攻击进行人格的毁灭，批评那些去国会作证的人，所以包括这些，那当然包括他们看到的这些出来作证的人拿出的一些证据，那这些媒体都认为显然的他们的总统是犯了错，那这个总统犯了错不只是他滥权，去试图透过国家的资源去赢得选举的胜利，想要去打击他的政敌，再一个是当他事情东窗事发之后，他妨碍国会行使宪法所赋予的监督权等等。好，所以呢这个部分呢是在美国，这个在昨天十几个，接近二十个报纸，这个社论当中，他们知道众议院应该会通过，但是参议院的通过可能性不高，所以他们最后都是呼吁参议院必须来面对这个事情，因为他们认为这个事情并不是党派之争，并不是在美国呢，所谓的红蓝之间因为担心分裂而面对呢就让总统呢胡作非为，他们认为呢是不是会继续分裂下去是一回事，但是对于错的事情必须要勇敢的站出来去指正它，是一个，就国会来说应该要面对的事情。
好，回到蓝轩时间啊，那话题回到这个台湾，先讲一个跟这个生活层面比较有关系的这个消息哦，这个是环团啊，这个台湾健康清空气行动联盟啊，那他们昨天召开记者会啊，引用了中国医药大学跟日本筑波大学的研究团队，分析从2004年到2011年台中出生的18万的婴儿，大概有34000多人平均在3到4岁之间被诊断出来有气喘发作，所以你的意思就是说呢，研究显示呢，空污会害呢幼儿，这个有气喘的状况啊，那所以呢，这个团体当然他们就持续的去关注有关于空污的问题啊，他们认为呢，中火这段时间尤其呢，台中市政府跟中央政府之间有所谓的，是不是应该再给他10%左右的容许误差？意思是说呢，你可以再多燃一点煤。那所以呢，这个健康联盟空气联盟是出来意思是说，不只是跟肺癌有关肺腺癌有关，还跟幼儿的气喘有关所以认为呢不应该再放松。好，所以呢这个部分呢是跟生活有关的消息。那再来的话呢，就是选举当中的攻防啦那这一两天呢比较多的消息是这个从蔡英文他都是很认真的抓这个年轻人的票嘛所以他非常长的去接受的这些网红的访问包括像是先前的什么都有什么伯恩啦还包括了像是馆长啦他先前呢又接受了波特王波特王的访问。那现在这个波特王的访问比较大的风波是说呢，波特王本来这个很红，红到了大陆去，那所以他在微博里面呢是有一些账号的，很多粉丝然后他的这些影片会定期的送到大陆的微博上面去让大家看点阅率据说也都非常的高但是因为他访问了蔡英文蔡英文去他们的办公室去参观，然后呢这个所谓的撩妹大王这个波特王就跟这个蔡英文有非常亲密的亲切的互动然后当然中间就口口声声谈的是总统，那当然是总统嘛那没想到这个影片传到中国大陆去之后被这个Papi 讲，这 Papi 讲就他背后的那个平台是 Papi 讲。Papi 讲是在中国大陆几年前算是第一代的很红的网红，那后来呢自己不当网红了，去经营一个呢网红平台那他们就决定呢把这个波特王的这个整个的账号取消，然后呢合约解约然后呢更不用讲这个影片下架。那当然我是觉得反应有点过度了啦对他们来说，他们怎么样看待台湾认为他们没有办法接受总统这个字眼，你说针对那个影片本身他们下架也就下架了，因为中国大陆其实经常针对一些不一样的意见的突然之间的 po 文就不见了影片就被黑了这样也有但是他大张旗鼓到说呢把所有的账户都封掉那当然这个部分就是引发了后续的讨论包括了波特王说那封就封吧很霸气，那大家就非常的支持他。那这个选举期间嘛所以包括了蔡英文啦韩国瑜也都是力挺认为呢中国大陆在这件事情上面呢是大可不必好，但是不论如何这个事情当然就有人去比喻说这样的一个状况有点像是当年选举前突然之间发生的周子瑜事件。其实我看到这个波特王的时候，我也有联想到，觉得有点像是男版周子瑜就是因为他挺台湾挺中华民国，那就像当年这个周子瑜拿国旗一样，那所以呢这个反而这个就大陆方面就有人修理他，那因此都在选举当中会因此带起一波的高潮但是我觉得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在于说因为现在距离选举投票还有20几天接近一个月的时间，跟这个选前一天两天周子瑜事件发生这个不太一样，而且在台湾的选举到目前为止坦白说也真的不是只有反中的话题而已好，所以呢这个部分呢讲到的是网红啦那事实上你也可以看得出来蔡英文经营网红经营年轻人是真的非常的这个就是几乎是非常的积极，非常滴水不漏的。那再来一个就是说其他的这个相关的话题，这个相关的话题部分就是引发了比较多的就不是支持而是反弹了譬如说这个我们的内政部的次长这个陈宗彦，他在过去这个周末的时候呢也是一样要表达对于政府对于蔡英文的支持，然后呢问题他是公务人员今天波特王他是一般的老百姓，他要支持谁是他的自由，他可以支持蔡英文，但是我们的陈宗彦次长呢他很夸张他去参加一个
很多外配在现场的一个座谈会，他竟然就直接说这个投票的时候呢，就是意思是说不要投给小党啊，投给小党呢是浪费选票。哦，那所以意思就是说呢，你可以支持民进党。那这种话讲的这么的白哦，你根本就不用去讲说是不是违反行政中立了哦。事实上，我觉得现在整个民进党政府啊，到了选举自动的去启动啊这个竞选模式的部会首长实在太多了，从国防部到法务部到内政部，真的是有点太夸张了，夸张到真的是你很难想象啊！以前我们讲过，民进党批评国民党长期执政的时候就是这个样子。那现在民进党难不成还没有到长期执政就已经这么的，真的叫不知反省？而且我觉得表达忠诚是有点夸张。今天作为国家的公务人员，你是对于元首忠诚，还是对于国家忠诚，还是对于人民忠诚？你今天为了这样的一个选举，你可以表忠去表态支持蔡英文到这种程度啊？那国家在哪里啊？这个整个人民在哪里？我觉得这实在是太夸张了啊！那这个部分当然，后来蓝营啊，他们也认为他们就是捡到枪啊，那所以呢也是拼命的批评这件事情。但这件事情确实啊是可被批评的。那再来一个呢，就是看起来这个不知道是帮忙还是帮倒忙，那就是呢这个考试院监察院啊，监察委员呢陈诗梦。那陈诗梦呢，其实在过去曾经做到陈水扁时期的总统府的秘书长啊。那他的话呢，现在是监察委员，他上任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去调查呢这个司法院里面呢，就是说他认为过去司法院里面太多的叫做半绿不半蓝啊，他认为呢我们的很多司法体系里面都是偏蓝啊，譬如说为什么没有去给马英九判刑啊，所以他现在最新的事情是他要去约询判马无罪的法官啊，他觉得这个法官有问题啊，他认为呢为什么他的判决看起来呢在马英九这个事情上面反反复复啊，是不是呢有滥用新政啊，那所以呢这个法官呢叫做唐月哦，那 OK， 所以呢这个目前陈诗梦打算去约询他。那当然这个事情已经这个就是这段时间监察院是不是逾越了监察院的范围去干涉了另外一个院司法院的独立的审判空间。他先前也曾经去约询过检察官，那个检察官是彰化检察官，他就是去审理有关于段宜康是不是应该吞曲棍球那个事情，大家有没有印象？他去约谈了检察官，就引发了司法系统呢非常大幅度的反弹。现在的陈诗梦又来了，